期，狼叔又上新了我手上这把 Hero 84 ACE， 让我们仔细瞧瞧又有哪些亮点。外观上继承68的幻彩灯箱，并将飘带升级为彩色主题，搭配可选的透光等高线、渐变、灯塔睫毛，也算是官方带组了。另外值得好评的是 Hero 84 ACE 2G9起入门及顶配，性能上不会有阉割， 0.01RT 同样填充也是类机械键盘的5层声音包，性能声音都不用担心。同时84 ACE 还提供了铝制 F24 碳纤维等材料的定位板，采用铆钉加固，既稳定又能照顾到个性化体验。还有狼蛛的黑黄、海黄、玉黄封底磁轴可选，想要混轴的也同样支持，在狼蛛的网页驱动中调节，还有最新的磁轴功能等等。总之既有颜值又有性能，价格还只要279，是近期非常不错的一把磁轴键盘。